肩膀放松。第一节，第一个位置 ，OK， 来第二个位置，第三个位置，第四个位置，来放松。1到4哪几个地方让你？手往前夹，吸气，是，放松，肩膀放松。可以哦 ，OK。好。还好吗？抽高的感觉。放松。好狠哦。一个，蛮有弹性的哈。第二个，第三，好软哦。第四，都很软，对不对？OK， 好，来放松。